虽然这辆法拉利308 GTS 的发动机能正常启动跟运行，可卢卡的心里不怎么踏实，毕竟几十多年的车龄，保不齐在你试驾的过程，车子突然趴窝，那可就麻烦了。所以卢卡准备再对气缸进行一遍压力测试，查看是否还有漏气的情况。前后又测了8个气缸，压力数值都在175至180期间，一切正常，并未有什么问题。但卢卡依旧表示自己的心里还是不怎么踏实，他打算把这2条全新的皮带以及2个张紧气轴承更换上去。卢卡现在拿的是一个原车张紧气轴承座，将其分解，然后给每个组件清洁干净，把新的张紧气轴承组装好，接着给它装回发动机内。安装过程，卢卡将2条新的皮带也换了上去。这2个蓝色的轴承倒是给乌漆嘛黑的发动机舱添加了一丝丝色彩，让人看着不那么单调。转动曲轴，检查皮带的运行状况，确认没问题，然后再启动车子。发动机倒没啥问题，就是这嗡嗡嗡的声音也不知道从哪里传出来的，感觉就像是一大片苍蝇在你耳边一直叫，估计是年代久远，各个配件老化导致。接下来卢卡准备测试这车子的变速箱，查看档位能不能挂上。倒档没问题，2个跳灯也能正常开启，咱们挂个前进档试试。就这档把跟车尾的一股子排气，真有种开拖拉机的感觉，来回跑了6、7圈，变速箱的运行没有毛病，离合器也没啥问题。不过车子转速高的时候，发动机舱会传出咔嗒咔嗒的异响，卢卡觉得可能是皮带轮的问题，他准备对皮带轮做个检查。这开门声嘎嘣脆，查看了一圈，随后卢卡将皮带轮都拆卸了出来，紧接着用除锈剂对生锈的面积进行了清洁。安装的过程有一个小插曲，卢卡不小心将内部的2个齿轮给鼓到坏了，后面卢卡逛了好几家修理厂，才找到相应型号的齿轮。启动车子，看看皮带轮清理后的效果如何。感觉没啥变化，不过卢卡倒是挺满意的，大拇指都竖起来了。